后可以稍微松一点，然后可以拔起来，拔起来，然后把产品就可以一个一个的，然后这样，然后放起来，放起来啊，对，然后就再这里再放下去，然后锁紧。你这边杆子跟它那边要贴的，贴得很紧，把它贴刚好留一点点间隙，然后让它推，然后可以它推的时候刚好可以只把一个推出去。哎，我们说到先开机，开机之后，然后确认气是通上的，然后点这个找开口，对，然后这边那点那个 open 打环打开，哦，这边动作打开，然后 close 就关闭。做完的产品是穿这个杆子的，然后这边有个中，这边点这个的话会显示，这是设定的数量，第一根杆子1设定了2个，啊，第二根设定了2个，之后根据它的产品大小去更改这个设定的数量，比如8个9个的都行。